挂了电话，他估计这边的网也起来了，便起身跑到后甲板看了一眼，刚好看到阿和将网兜绳拉开，从网兜的饱满程度推算出这一网与上一网差不多，大概也就1吨多的样子。随着网绳拉开，成片的海货掉落，底下的甲板上很快就铺满了成片的红色。卧槽，这是啥？阿友惊呼了一声：“鱿鱼！我天，这鱿鱼咋这么大？”阿和也忍不住惊叫了一声：“鱿鱼还是乌贼？看着是鱿鱼的样子，不过鱿鱼能长这么大，我们捕过大王鱿，那个比……”阿晨伸开臂展，想想这样不足以形容大王鱿，随即又指了指上边的吊臂：“比这个还要大。”林浩也好奇的上前，他也没见过这种鱿鱼，早先捕过的火箭鱿也就1、2斤的样子。但现在甲板上蠕动的鱿鱼，随便一条也有4、5斤，个头大的足有10多20斤的样子，这也太大了。咱这叫鱿鱼，其实是乌贼来着。老猫见过，给大家解释了起来。这叫灵奇鱿鱼，但其实属于乌贼一类的。我们这片海域很少见，也就咱这一次一直在往南跑，更靠南一些就更多了。灵奇鱿鱼刚出水，很漂亮的。行了，抓紧时间干活。这一网本就不多，再加上个头大，半个小时的功夫就解决了战斗。阿斯拿着水枪，不仅冲洗甲板，也将众人都冲洗了一下。阿晨抹了一把脸上的水，走到躲在一边的林浩身边：“阿浩哥，我做宵夜。”“做吧，别搞太复杂了，炒点米粉，吃完大家都休息一会。”阿晨答应一声，正带走。林浩又补充道：“剁条鱿鱼放一起炒，这些鱿鱼味道好。”没一会，老猫换好衣服走到他旁边，给他打了一支烟，这才叹口气道：“人啊，吃多了精米，再吃粗粮就困难了。”“魔哥，你这话里有话呀。”老猫苦笑着道：“这个鱿鱼看着不错，在咱这片也不多见，但东南亚几个国家出口的很多，我估计价格也不会太好。”林浩默然微点了点头。刚刚他抱起鱿鱼的时候，已经在系统里看了，系统给的估值只有可怜的16块1斤，就算现实能卖得更高一些，但也高的有限。这一网2000多斤，等于说也才3万多块，相较前面几次的出海，这一次确实很拉胯，还不错了。别的船有这收获，就得烧高香了。我也知道，但就是难免和之前的收获对比，一对比就感觉心里有些没着没落的。哎，不过这也才第1天呢，往后想来会更好的。林浩笑了笑，没再纠结这些，岔开话题：“魔哥，等一下你去休息，到3、4点钟的时候我叫你。”“行吧。”饭后大家相继休息，阿和陪着林浩在舵室里开船，大哥通过无线电一直在和他聊天，同样说及了今天一天的收获。“大哥，你们船上吃的千万别省，想吃啥吃啥，省不了几个的。”林浩就担心自己这一船伙食太好，而另一边他们太省，船工下船后难免也会对比的。放心吧，晚上吃的清蒸梅童，那玩意别看小，比大黄鱼的味道还要好些。啧。经过确认，今天2艘船的收获差不多。其实林平提过，就在拉到梅童鱼的地方再转1、2圈，要是还能找到鱼群的踪迹，必然又是爆网，但被林浩给否了。这次出海虽说目前为止系统没给过指示，但他的心中就有一种强烈的感觉，那个地震带的位置好似就有一场泼天的富贵在等他，在向他发出召唤。哈哈，这是扯淡，最主要他就是想去看看发生过地震的海域是啥样的。这一网他打算拖个5个小时以上，一直到接近地震带的水域才起网。至于这一趟到底是喝汤还是吃肉，就看地震带的地方能不能给他带来惊喜了。说是4点钟，结果3点刚过，不等人叫老猫就起来了。咋不多睡会？老猫接过阿和递来的香烟点着，笑着道：“也是怪了，我在家就特别贪睡，你嫂子有时候骂我跟猪一样，恨不得吃完就躺着，但只要一上船，我就精神特别好，感到困了，眯2、3个小时就有精神了。你跟阿和去睡吧，马上天亮，我一个人看一会也行。”林浩算了一下时间，又看了一眼 GPS 上的航线。魔哥，再过1个半小时去网吧。行，我知道。林浩本想着回舱柜睡的，但里面的气味他实在是受不了。看来这双脚不是林老二就是赖包的，他直接跑到了船头。离我远点！刚闭上眼，就感觉旁边有动静，一扭头发现阿和有样学样，就在他旁边躺下了。“哥，我身上没味道。”“我知道，但你睡觉不老实，喜欢滚来滚去的。”上次这货就睡在自己身边，结果没一会就把自己的大腿当枕头，害得自己一觉睡醒，一条腿都快没知觉了。将阿和撵远了些，他又闭眼睡觉，确实是困了，没一会便沉沉的睡去。林浩是被晒醒的，没办法，海面上太阳冒头的早，不到8点，太阳已经老高，紫外线也强得可怕。来到舵室，老猫见到他笑了笑：“已经到了你说的区域，接下来我们不要横向作业了，不能再一直往东，不然就真的过中线了。”“上一网收获咋样？5点多才起的网，大家还在忙呢，你去看看吧。”老猫面上的神情，林浩能感觉得出，这一网也算不上好。林浩来到后甲板，这一网的分拣也进入了尾声，林老二已经在忙着做早餐了。重量还行，有个2吨的样子，但鱼品种一般，几乎全是马鲛鱼，而且与我们之前捕的马鲛有点区别。猫哥说没以前捕的值钱。
他蹲在了阿斯的旁边，不等他问，阿斯就将这一网的收获说了一下。还不错，也能卖个几万块。虽然心中有些失落，但他面上还是展露出轻松的笑容。早上吃马椒，林浩显露出一丝嫌弃的表情。还是吃昨晚补的鱿鱼吧，直接白灼，再调一些蘸汁就行。说完，他便回到了舵室。魔哥，这一趟水深好像一直很平均啊。老猫看了眼水侧仪，到目前为止好像还没有深度过100米的地方，航道水域还算平坦，都在60-70米的样子。刚刚起完网，经过一处只有30多米深。林浩叹了口气，看来这次咱位置选错了，下次咱还是往东北方向跑，水深一点，好货也多些。别急，这边海域咱也是第一次来，说不准接下来会变好呢。林浩露出一丝苦笑，心思一动，打开了系统，发现今天的运气值倒是还成，足有64点，而方向居然是指南方。妹的，再往南就要干到东沙群岛去了。阿浩，你说什么？没事，没法再往东，因为往东不小心就要过中线，所以这回他们的船本就往南在行驶，所以也不用他再交代。9点半左右的时候，船上又起了一网，这一网全是鬼头刀，也就是貔貅。这玩意身上花花绿绿的，看着挺漂亮，但就是不值钱啊，一斤14-15块顶天了，近4000斤，也就5-6万块。林浩都纳闷了，不是说这玩意是中上层鱼货吗？自己这可是底层网，怎么也能碰到成群的这玩意？鬼头刀的肉其实蛮漂亮的，呈粉红色，生吃的话有明显的鲜甜味，但这鱼肉纤维很粗，油脂含量很低，吃着非常的柴。要是再漂亮国就好了。他一边帮着分拣一边说道。为啥？阿友是接话小能手，好奇地问道。老美喜欢这种鱼，在他们那边这是一种高端食材，他们称之为十分强壮的鱼。林浩一边说着，手里捡起一尾1斤来沉的鱼，嫌弃的直接扔进了海里。鬼头刀的长速很惊人，最长可以活4个年头，半年以上的就具备了繁殖的能力。这玩意能长到50-60斤，所以1斤多重只能算是幼鱼。他还听说有一种淡水貔貅，价格十分昂贵，至于长啥样他倒是没见过。很快这一网也弄干净了。